叫周发明。这个大公庙在1862年在那个槟城引火过来这边去打海珠。我的外公张连济是永大会馆的第1任主席，他就发起这个大伯宫重建，在1968年重建。那为了维持这个大伯宫的经费，所以就租起来这个店面来经营海鲜店。1968年，我的外公开始做起，到1972年由我妈妈张义荣，还有到1995年到我第3代，已经20多年了。我的厨艺也是跟我妈妈学来的，我本身也很有兴趣，从小已经半工半读的时候已经跟妈妈学习了。我们这边是吉打里面最久的海鲜，已经有48年了。这边有药材蒸虾、黑豆油索当，还有嘎拉布刀瓜、沙皮干芒糊，还有南乳排骨。嘎拉布是用豆干拿去炸过了，再用那个薄荷跟葱什么来搅了，放酸干什么柠檬什么，就是这样做出来的。味道就想好像泰国味道一样，有点酸甜。还有我们这边有一个蒜头蒸带子，蒸那干贝，蒸干贝。干贝是用蒜头跟辣椒仔调味了拿去蒸，很新鲜的。我们这出名比如海鲜面用虾、鱼片跟手当，海鲜面、海鲜白面，还有清淡面。这边的清淡面也很出名的。我们星期1到星期6、星期日休业，晚上7点到午夜凌晨2点。我希望我的客人吃了有回头。做厨师是这样的，欢迎大家来到吉打阿罗斯大大公庙。大公庙有100多年了，150多年了。它河边很美丽，后面也有一个清真寺。欢迎你们到来阿罗斯大，也有海鲜美味的海鲜餐。谢谢。